欢迎大家收看性情简报。我们现在给大家播报的主要内容包括 WWE 的文斯麦克马洪 Vince McMahon 在性侵犯和贩运诉讼后辞职。那种持续不断的咳嗽背后是什么原因？为什么它不应该意味着你会被排斥？乘坐多伦多有轨电车的乐趣，让飞蛾远离。这些可爱的双功能雪松块只需$10。Netflix 热门剧的威尔士明星们表示，成功是疯狂的。请大家收看 WWE 的文斯麦克马洪 Vince McMahon 在性侵犯和贩运诉讼后辞职。半岛电视台摔跤巨头 WWE 的创始人文斯麦克马洪 Vince McMahon 在指控他性侵犯和贩运的诉讼后辞去了该公司的职务。麦克马洪辞去了母公司 TKO Group Holdings 董事会执行主席的职务。前雇员珍妮尔·格兰特 Janelle Grant 提起诉讼，指控性侵犯、贩运和情感虐待。麦克马洪否认了这些指控，并打算为自己辩护。格兰特正在寻求金钱赔偿，并希望法院取消一项价值$300万的保密协议。麦克马洪于2022年辞去 WWE 首席执行官一职，原因是被指控行为不端和向女性付款。那种持续不断的咳嗽背后是什么原因？为什么它不应该意味着你会被排斥？多伦多星报，由于 COVID-19 的影响，持续咳嗽已成为新的社交禁忌。咳嗽声常常让周围的人感到不舒服，并担心呼吸道病毒的传播。许多持续咳嗽的人身体其他方面都很健康，但很多人都无法抵挡住逃离或远离的本能。然而，专家指出，咳嗽并不一定意味着一个人生病或具有传染性。咳嗽有各种原因，包括病毒后咳嗽、哮喘、鼻后滴流、胃酸逆流和长期 COVID。咳嗽的声音并不能说明一个人是否生病，但如果咳嗽者生病，如果你与他们距离很近，感染的机会就很高。人类大脑已经发展出本能的避免咳嗽声音，但这种反应并不总是适当的。与其退缩或远离，建议表现出同理心，并鼓励咳嗽者移动到人少的地方，并告知他人他们没有传染性。乘坐多伦多有轨电车的乐趣。加拿大环球邮报，多伦多的有轨电车网络是该市的一项重要资产，它以清洁的电力运行，并能承载大量通勤者。然而，该市正面临交通拥堵问题的加剧，导致有轨电车行驶速度缓慢。此外，有轨电车停靠次数过多，并且近年来不得不应对轨道维修和道路改善，导致数月的延误。该市正在寻求改善有轨电车服务的方法，包括限制有轨电车路线上汽车的左转，并改善与乘客的沟通，以便告知他们有关服务中断的信息。让飞蛾远离。这些可爱的双功能雪松块只需$10。雅虎，由于天气温暖，飞蛾可能会在今年早些时候出现。为了防止它们进入，购物者称赞了 Levodia Cedar Wood Closet 清新剂，它可以挂在衣架上或放在抽屉里，以防止飞蛾进入并保持衣服的清新气味。Netflix 热门剧的威尔士明星们表示，成功是疯狂的。BBC威尔士演员 Dino Fletcher 和 Laurie Kinaston 谈到了他们在 Netflix 剧集 Fool Me Once 中的成功，他们与 Michelle Keegan 和 Joanna Lumley 女爵士一起出演。两人表示，该剧的受欢迎程度是疯狂的和令人难以置信的。饰演侦探 Marty McGregor 的 Fletcher 表示，他希望在神秘博士中客串出演。饰演告密者 Corey Radzinski 的 Kinaston 表示，与 Lumley 等明星合作是令人难以置信的。两位演员都表示希望在威尔士拍摄，并支持给予他们行业起步的青年剧院。亲子疏离是真实存在的，它对孩子造成伤害。来信。多伦多星报，女权主义团体敦促加拿大总理贾斯汀·特鲁多禁止在离婚和子女抚养案件中使用亲子疏离作为辩护，称其是一种对儿童的虐待。然而，一些人认为禁止这种辩护并不能解决问题，反而可能对儿童造成伤害。他们建议通过适当的保障措施来解决这个问题，并修改家庭法和离婚法，以确保对双方父母的公平。俄勒冈州举办了与第9名亚利桑那队的比赛。美联社，第9号亚利桑那野猫队将在 POC 12比赛中对阵俄勒冈鸭队。野猫队目前总战绩为14胜5负，联盟战绩为5胜3负，
而鸭队总战绩为14胜5负，联盟战绩为6胜2负。俄勒冈鸭队在主场拥有完美的10胜0负战绩，并在 POC 12联盟中排名第6，对手场均得分仅为 72.2 分。亚利桑那野猫队在 POC 12联盟中排名第2，防守篮板球方面表现出色，奥马尔·巴洛特场均 5.6 个篮板球领先全队。鸭队场均得分 78.3 分，而亚利桑那场均失分 72.2 分。这两支球队本赛季将首次在联盟比赛中相遇。库珀斯维尔男子接受庭审协议，选择服刑而不是重新审判。雅虎，密歇根州库珀斯维尔的一名男子选择接受认罪协议，回到监狱，而不是面对再审的刑事猥亵指控。斯蒂芬·切斯拉 （Steven Chesla） 在2021年被判犯有性行为不当罪，并被判处25至40年监禁。然而，在2023年7月，密歇根州上诉法院基于辩护不利的理由，为切斯拉提供了新的审判机会。在获得再审机会后，切斯拉选择接受认罪协议。一起涉嫌集体性侵案可能会进入法庭审理阶段，以下是可能发生的情况。加拿大 CBC 据称，加拿大2018年世界青年冰球锦标赛队的5名球员将面临性侵指控。据称，这起群体性侵案件发生在2018年。这些球员被要求在下周末之前向安大略省伦敦市警方投案自首。该案据称将取决于同一问题，因为被害人和球员在这一关键点上存在冲突。前检察官尼克·凯克表示，这些球员将被逮捕，就像其他人一样被逮捕。然后，被告将被告知自己的权利，并有机会与律师交谈。一位只被称为 EM 的年轻女子告诉伦敦警方，她在2018年的加拿大冰球基金会晚宴和高尔夫活动后，在伦敦一家酒店房间里遭到一群青年冰球运动员的性侵。事发时，她20岁。据称有视频显示 ，EM 同意与其中一名球员发生性行为，并参与拍摄了2段 EM 在酒店房间里的视频。期间，他询问他是否没事。如何解决自己的问题，而不去找心理治疗师？英国每日电讯，心理治疗师欧文·奥凯恩是《如何成为自己的治疗师》一书的作者。他认为每个人都应该能够接受心理治疗。他说，治疗并不是把责任交给治疗师或期望他们来修复你，而是与你并肩站在一起，帮助你了解自己和自己的行为模式。奥凯恩认为，自我治疗是开始自我发现和理解之路的一种方式。奥凯恩的方法结合了认知行为疗法、创伤疗法和正念。他提供了7个关键技巧，可以帮助个人成为自己的治疗师。这些技巧包括了解自己的故事，理解你对事件的反应比事件本身更重要，保持透视力，培养心理灵活性，将情绪重新定义为有趣而不是好或坏，审视负面思维背后的证据，以及毫不掩饰地展示自己。通过实践这些技巧，个人可以更好地了解自己，管理困难的思想和情绪，并在面对挑战时培养韧性。奥凯恩承认心理治疗可能很昂贵，而且国民保健服务 NHS 的等待名单很长，这就是为什么他认为自我治疗是一种有价值的替代方法。他鼓励个人在自己的情感健康上采取主动，并寻求个人成长和自我改进。WWE 老板因性骚扰指控辞职。德国之声，职业摔跤界的标志性人物文斯·麦克马洪因一名前雇员对其进行性骚扰指控而辞去 WWE 母公司 TKO Group Holdings 的职务。这名前雇员声称麦克马洪强迫他与其发生性关系以获取和保住工作，并传播了他的色情视频。麦克马洪否认了这些指控，并表示他打算积极辩护。麦克马洪几十年来一直是职业摔跤界的重要人物，他将世界摔角联盟改造成了 WWE。去年 TKO Group Holdings 与 UFC 合并，共同打造了价值214亿美元的体育娱乐公司。杰斯·格林纳表示他对音乐失去了热爱。BBC Jess Glynne 谈到了他在音乐行业和心理健康方面的困扰。这位歌手透露，在遭受抨击并收到死亡威胁后，他感到非常不快乐，并对是否继续从事音乐产生了疑问。Glynne 表示，他在2019年的世界巡演后真的精疲力尽，因精疲力竭而住院治疗。
他祖母和一位朋友的去世也让他不愿意回到录音室。2021年 Glenn 因使用了一个侮辱性词语而面临跨性别歧视的指责，导致他删除了社交媒体账户。他形容这一事件感觉像是世界塌陷在我身上，并表示他一段时间内对在公众场合表达自己持谨慎态度。Glenn 最近与 Jay-Z 的 Roc Nation 唱片公司签约，并准备发布新音乐。他表示，他希望自己的专辑能讲述一个关于脆弱和力量的故事，并且毫不后悔。尼尔·莫里西，我感觉自己像被弩射出去一样，每个人都想要一部分我。英国每日电讯，演员尼尔·莫里西透露了他典型的星期六日常。男人行为不端的明星表示，他一开始会喝一大杯茶，边看星期六厨房边喝。洗个快速的淋浴后，他会烤松饼并涂上黄油。莫里西承认自己不怎么锻炼，然后他会步行去当地的酒吧喝一杯 IPA。下午，他喜欢阅读书籍和剧本，并喜欢与他的伴侣艾玛·基利克共度时光。他们经常邀请朋友来共进晚餐和玩游戏，然后以深夜电视马拉松结束一天。我的2个未成年儿子能进入美国的酒吧吗？英国独立报回应读者的问题，文章解释了美国的法定饮酒年龄是21岁。所以，读者的18岁和20岁的儿子将不能进入在孟菲斯、纳什维尔和路易斯安那州供应酒精饮料的酒吧和餐厅。文章建议，如果儿子们想在度假期间享受一杯饮料，他们应该考虑去美国以外的目的地，那里的法定饮酒年龄较低，每年能为你省下250英镑的简单任务。英国每日电讯，在英国，已婚夫妇可以通过婚姻津贴税收优惠，每年节省高达250英镑。该津贴适用于其中一方收入低于12570英镑个人免税额，而另一方收入在12571英镑至50270英镑基本税率之间的夫妇，允许低收入者将其免税个人免税额的 10% 转让给配偶。夫妇可以通过在线申请、自行申报或邮寄表格给英国税务和海关总署申请该津贴。该津贴可以追溯到4年前，这意味着一些夫妇可以获得超过1250英镑。然而，如果夫妇中的低收入者接近个人免税额门槛，而高收入者只比他们多一点点，他们可能会发现，如果申请该津贴，他们会变得更糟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六博士，来自6度世界，为你带来今天的新闻摘要。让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有 WWE 老板文斯。麦克马洪因性侵犯和贩运的指控辞去了他的职务，这是一个颇具争议的事件，但我们必须等待法庭的判决。接下来，我们谈到了持续咳嗽的问题。咳嗽声可能会让人感到不舒服，但它并不一定意味着一个人生病或具有传染性。我们不应该因为咳嗽声而排斥或远离别人，而是应该表现出同理心和理解。我们还谈到了多伦多的有轨电车网络的问题，它面临着交通拥堵和服务中断的挑战。市政府正在努力寻找解决方案，以改善交通状况并提高乘客的体验。接下来，我们谈到了如何防止飞蛾进入衣柜的问题。购物者们称赞了一种叫做 Levodia Cedar Wood Closet 的清新剂，它可以帮助防止飞蛾，并保持衣物的清新气味。我们还聊到了 Netflix 热门剧的威尔士明星们的成功，以及乐趣与挑战并存的亲子疏离问题。另外，我们还谈到了一场篮球比赛、一名男子的庭审协议选择，以及一起涉嫌集体性侵案可能进入法庭审理阶段。最后，我们还谈到了如何解决自己的问题而不去找心理治疗师，以及一些有趣的周末活动和节省税收的方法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摘要，希望你们喜欢。如果你有什么想法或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与我分享。谢谢。